说我吃蒜不行，我也在挑战蒜。辣椒行，蒜确实不行。蒜吃不了了，辣椒吃吧，不好意思啊。三娃神剧，吃个小米辣，什么小米辣，
不辣我都把香米椒吃了，要是太辣啊，太辣那都光把鬼椒面吃了。能看出来吗？小面，试试啊！买了这个鬼椒面，还是我上次买的，他们都说是正宗的，就这个，就医保调料啊，马来西亚国外的就医保调料，尝一下啊，太咸了。咸，不辣，快咸。这辣椒第一次吃。小米辣辣。